这事儿您听说了吗？综合菲律宾媒体、开源情报来源等多方消息，当地时间8月10日下午起，菲律宾再次发起了一场针对黄岩岛的大规模挑衅行动。这次，他们声称要执行所谓“新英雄渔民资助计划”，为在黄岩岛附近海域作业的渔民运送补给、收购渔获。于是，一口气派出了多达35艘船只，包括海警船、海警巡逻艇、渔业巡视船、渔船等。而且，他们的船在出港后竟然兵分3路，从东北、正东、南侧同时向着黄岩岛方向快速前进，明显是打算从3个方向一起强闯黄岩岛。而我们第一时间就掌握了菲律宾的挑衅意图，拉响了战斗警报。从船舶 AIS 信号看，在10日下午，中国海警3502舰、4302舰等12艘海警舰艇进入了黄岩岛附近阵位，在3个方向拉开了防御网，正面应敌。菲律宾海警队公开的视频中，还能看到解放军052地形驱逐舰高速航行，贴身驱离非海警船。中国海警船则发射了水炮。截至11日上午，中菲船只在黄岩岛以东的对峙似乎仍在持续。中国海警发言人则发表了谈话，指出菲方就是以运补为幌子侵闯黄岩岛，中国海警依法进行了跟监外逼、拦阻管制等必要措施予以驱离。看来下一步马克思政府会在黄岩岛加大挑衅力度，这需要我们高度警惕。